这是全世界最牛掰的跑车，全球仅此一辆，马云都买不起。全车用玻璃纤维和碳纤维制成，配备一台福特猛禽 F350 增压式引擎，马力高达惊人的700多匹。我国某位知名网红曾亲身试驾过它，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每个轮胎重1000斤，排气孔更是可以喷出火焰，车门打开像极了两只兔子耳朵，而方向盘上的这些乱七八糟的按钮，葫芦也不知道它的作用是什么，在旁边还有一串英文，大概意思是启动防御系统，但这些按钮可不能乱按，一旦按下，后果可能就像这样。但是你敢相信，虽然蝙蝠侠惩恶扬善，他竟然只会开自动挡的车，打开所有启动前的按键，车内的氛围灯瞬间全部亮起，按下这个大大的蓝色按钮，轰几脚油门，这声音听着就很刺激，后面的排气孔直接就冒出蓝色火焰，接着这辆战车被开上路，没有哪辆车敢靠近它。最后这辆车的创始者登场，就是这位白胡子大叔，他和他的战车居住在迪拜，因为只有在这里他才可以合法上路。